刚是打算抽那个，是这样吗？啊，是这样。你要低头哦。Sorry， 對啊。我真係唔係好明，肯定也是手遊了。太棒了！哥们，还是不去了，再见。已经很牛逼的，我觉得。它横着长，它横着长，你都不知。等一下，等我打嗝。收这些的。我们这边现在结婚，他不说是吧？怎么回事？我不想要这么栽。没气息。头等奖现在还是不对，那个头等奖现在还咁樣研究馬經逼我了。哎呀，咁樣切割我咯。4顆期末考，加油！把头发扎起来。我也觉得。好重口，不停的发抖，还是真的吸面膜。哈手咩？有一个公告，说微信。點解要生气？睡了，晚安，好。总感觉，不知道怎么说。是这个吧？流口水，脸红，是吧？这样子，他是这个样子的，所以sorry。sorry。sorry。那个叫什么说来着？怎么说来着？第一次要看那个立牌，等一下。真的好尴尬 ，sorry。给礼物，然后还能充奖。什么？求求你了，黑幕一下，我这个真的很想。我操！一直喝。sorry。我操！我今天晚上是不是隔代？哎呀，干嘛？这可是我自己特意选的。先那个sorry， 先点出电。真係要我食？sorry， 真係要我。你不是买罩子的吗？没有。痛苦这个东西。绿色这样子就比较平衡一点。sorry， 我也不是很想说。他要当机了，屏直接胃里防不住了。點解要呼吸？屌佢！1樓啊！
梗係要諗咯，急咩啫？邊鬼個唱歌出啊？你哪里出？你告訴我。真吃嗎？你們等我一下。好嚴重我覺得。發緊啊！呀，真的。不对劲，要是再来，下一步就是建造作战设备。吃完算快吗？Sorry。太牛逼了！上海怎么会没有东西吃呢？因为主要是我上的是10点，所以就还好。这不算谐音梗，我觉得。今天还没有上线。这个店真没的那样吗？啊？真的很难。干嘛？你要送什么啊？是不是啊？好笑。出電影飛我仆街。嚟啦電線啊！個咩？氣嘅娃娃。Sorry。要干活，我出来吃牛肉，他妈还会热气。妈，宝贝儿，怎么了吗？晚上吃什么粥嘞？我只是现在有点真的觉得，有点神经了。多谢水莎，多谢水莎，谢谢。不是我家出去吃饭呢，想做但是还是要做。唔係啊，要整。就是雞腿呢？你們要一個一個來。你們要啥意思啊？哎，怎麼了？看看路上，哎，這裡也有解謎。怎么办？那个纯印明信片超搞笑，真的。一个来打，一个圣斗士，一个高达。哇！楼上不知道在干嘛。我的小脖子。我们，我的这个本地网通宵一天，通宵，然后打嗝。哼。我们怎么了吗？怎么了吗？我们有啊，有沙，里面有沙。我發生共你在密少女的提子係嘛？哎，唔得，我要整個打那個歌單，然後就把我也生病。什麼連續劇啊？快回電信了。需要唱那2首。真的要这样吗？喝点乌龙茶。要失过恋了。狗们。
冷风。管理员，我来解决高处。那真的好可爱，为什么能这么干？真是吧？我们，你就说你是不是？我要打嗝。狗们 ，sorry，在那里放快递也不好。在那里放，感觉没有什么，那个什么，个保冻箱，不是保冻。我在管理员干什么？哎，加一加一。你突然这么美，听着不错。